俄图负142反潜战机掠过美西界。图片来自法新社环球网综合报道。7月25日起，北约开始为期两周的三叉戟联合军演。11月2日，俄罗斯反潜战机图负142 TU-142 低空掠过正在军演的美军舰，引起轰动。对此，俄方称系例行飞行。近日俄罗斯 RT3 日报道该事件时称，俄反潜战机飞过美军舰艇时，美国第六舰队旗舰惠特尼山号上的美军正忙着拍合影。这次俄机掠过时，美国士兵难得亲眼看到了这架图负142轰炸机的真面目，其北约代号为熊。美国军事网站防务新闻称，一位美军看到俄罗斯图负142时被深深吸引住，这是他第一次近距离看俄图负142现场飞行。据 RT 报道，包括英国太阳报在内的一些小报纷纷大肆渲染了这一事件，声称这架俄罗斯飞机冒着与29个盟国进行全面战争的风险，还说可能引起第三次世界大战。俄图负142反潜战机。图片来自法新社。对此，俄罗斯国防部方面证实，俄罗斯两架图负142反潜战机于2月在挪威海的中立海域上空飞行了12小时，随后成功返回俄罗斯中北部沃格格达地区军事基地，是一次例行飞行。俄国防部称，俄罗斯海军所有的飞行都严格按照国际空域使用规则，且不违反其他国家边界的情况下进行。据报道，图负142是苏联时期生产的涡轮螺旋的反潜战机，目前列装于太平洋舰队和北方舰队。图负142还是苏联在图负95招 S 战略轰炸机基础上改装的海上巡逻机。该机除了执行类似 P3Z 的海上巡逻任务，是俄重要的电子侦察平台。而此次北约三叉戟军演于10月25日至11月7日在挪威举行，大约5万名士兵、250架飞机、65艘船舰以及多达1万辆军车参加了此次演习。该演习是近年来俄罗斯边境附近规模最大的演习，也是北约自冷战时期以来规模最大的一次演习。